哼，盘酸药果盘都买不起，还用个破碗？怎么了？我没有果盘。那我去给你做一个吧。好。门前老树长新芽，院里枯木又开花，半生存了好多花，藏进了满头白发。记忆中的小脚丫，肉嘟嘟的小嘴巴，一生把爱交给他。爷爷，你什么都会做，大家会给你点亮爱心吗？我的地吧，时间都去哪儿了？我们做好了给你。还没好好感受年轻就生儿养女。